今年的第6号台风蔷薇已经不是小朋友了。5月31日凌晨，它从强热带风暴级加强为台风级，中心附近最大风力12级，中心最低气压975百帕。早晨5点的时候，它还在菲律宾马尼拉东北方向约1010公里的洋面上，正以每小时15到20公里的速度向北偏西方向移动。好消息是它不会登陆我国，坏消息是它路过的时候还是会顺便搞事情。5月31日夜间到6月1日夜间，东海东部海域将有7到9级大风，部分海域风力可达10到11级，阵风12到13级。台湾以东洋面6到7级，阵风8级。预计6月1日在琉球群岛附近转向东北方向移动，并有可能登陆日本或在日本近海擦过。但它最贴心的一点是会卷走大量水汽，等于给华南的暴雨按下暂停键。台风不登陆还帮你抽湿气，这算什么？坏的很善良吗？